大家好，我是小严。现在这个季节，萝卜陆续上市了。今天用萝卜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喝清淡的萝卜汤。萝卜皮辛辣味比较重，先把萝卜皮去掉，再切成薄片。然后切成细丝，切好放进盘里备用。锅里倒入食用油，油热之后把鸡蛋打入锅中。鸡蛋刚打入锅中的时候先不要动，等鸡蛋定型以后再用铲子进行归拢，哪里有棱角就用铲子推哪里，这样出来的煎鸡蛋形状就比较圆圆的，底面煎至定型呈金黄色就进行翻面。这个时候要控制好油温，油温不要太高，油温太高鸡蛋很容易炸糊。煎至两面金黄，不用煎得太老，然后控油捞出来。鸡蛋煎好以后，锅里剩少许的底油，把萝卜丝下入锅中炒一炒，用铲子翻炒均匀，这样可以去除萝卜的辛辣味，而且出来的萝卜丝更有柔韧性。把萝卜丝炒出一部分汁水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萝卜丝先盛出来备用。砂锅里加入清水，先盖上盖子，开大火把水烧开，水开以后把煎好的鸡蛋下入锅中，盖盖焖煮五分钟，煮至汤汁奶白色，这样就可以把萝卜丝下入锅中。现在开始调味，里面放入一把虾皮，一勺食盐，少许的胡椒粉，其他的调料鸡精味精什么都不用放，搅拌均匀，盖盖煮上两分钟，最后放入20粒枸杞子，搅拌均匀煮上一分钟，把枸杞子轻微的煮一下就可以出锅了。可以看一下这个汤汁奶白清淡，看着就非常的好喝。现在盛入碗中，最后撒上葱花点缀一下，美味鸡成。平时可以多喝这样的萝卜汤，清淡解腻，营养丰富，非常的适合老人和小孩，没有添加复杂的调料，喝起来更健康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不要忘了点赞和转发哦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